各位大家好，今天来跟大家谈一谈有关中医治咳嗽的问题。咳嗽好像是一个小病，但实际上中医也好，西医也好，认为咳嗽是最难缠、最难治的病。曾经听过某些医生讲，宁愿治肝癌，也不愿意治咳嗽。由此可见，咳嗽是非常难治的一个东西。为什么难治呢？因为它的分支情况非常的大。那么我们现在先来看一看一本书，叫做《医宗金鉴》。《医宗金鉴》是清朝的时候有一位叫做吴谦的所转辑。所以《医宗金鉴》里头有一个部分叫做杂病心法。杂病心法里头第21篇就是咳嗽。他对咳嗽怎么讲呢？他说咳嗽有声音的叫做咳，有痰的叫做嗽。就咳跟嗽是两回事，咳是有声音，嗽是有痰。那么假如说又有声音又有痰，这个才称之为咳嗽。而且他认为咳嗽是由于胃和肺这两个脏腑所管制，认为胃浊脾湿这个是咳嗽的痰的最主要的本源，而咳嗽呢却是由于肺发生了问题，所以说肺湿侵肃才容易造成咳。而咳嗽它的分类是相当的广阔的，例如风寒会造成咳嗽，火郁会造成咳嗽。你看风寒是一回事儿，火郁呢那简直是两个完全是相反的。风寒火郁都会造成咳嗽。还有呢，燥也可以造成咳嗽，就是假如说发生了燥气，我们中医讲所谓的六气都可以使人生病。六气就是风火热湿燥寒。现在看咳嗽竟然的也是这么样复杂，这个风寒火郁燥，还有呢痰饮也可以造成咳嗽，并且积热虚寒都可以造成咳嗽。由此可见咳嗽是多么的复杂了。于是就根据风寒火郁燥，还有痰饮，还有积热，还有虚寒呢，而能够拟定出来怎么样治疗咳嗽的方法。那么这个杂病心法里头对于咳嗽他说的治疗的方法简直是相当的复杂相当复杂。就从风寒来讲，就要再从风寒里头再来分出很多的小的这个分支，然后每一个呢又有什么行气虚的啦，行气实的啦，或者是有喘的啦，或者是虚劳的啦，或者甚至于胎前产后，就是在要生孩子之前跟生孩子之后他的咳嗽都要来分辨。除了这以外呢，火郁啦、痰饮啦，或者是燥啦等等都是这样。那么今天我选一本书叫做《辨证奇文》。《辨证奇文》是陈士铎先生所讲学的时候所讲的东西，由他的学生把它记录下来，称之为《辨证奇文》这本书。这个辨证就是说我们中医学上看病是辨证的，是辨你的症状而来看病，它不是辨病。像我们现代医学、西医学所看病的时候是从病来治病，而中医学呢是从症来治病。他认为咳嗽只是其他病里头的一个症状，而
也可以叫它是一个病，因为咳嗽实在是非常非常难缠的一个东西。所以因为咳嗽，大部分的人以为咳嗽就是感冒，像我们现在只要是一咳嗽了就说哎呦我感冒了，像我的病人里头常常有人说哎我感冒了，我咳嗽，我什么什么，其实讲咳嗽只是他的病症之一，可能他不是感冒而发生咳嗽。那么来看这个辩证奇文对于咳嗽它是怎么样子解释的呢？好，来看看它里头第一他在咳嗽这一篇里面他讲的第一个，他说突然的感受到了风寒，以至于忽然的咳嗽，而且呢又有鼻塞不通，那么这个时候咳嗽就很重，痰呢一定是先清后浊，然后呢身体又怕冷，这个时候他说是风寒入于皮毛，以至于肺先受。因为我们讲肺它是主皮毛的，我们认为五脏各有所主，例如肺主皮毛，心主血脉，脾主肌肉，肝主筋，肾主骨，这样子的一个概念。所以呢现在风寒入于皮毛就先进入肺，结果肺就先受到了，肺一受到了以后，因为肺通窍于鼻呀，所以肺窍通鼻，因此呢鼻窍就不通，所以鼻子就不通，以至于呢肺气就被阻隔住了。肺窍一不通了的时候，人身上的火就不通了，因此就会由从入肺而使得风寒在这个地方开始发，所谓入肺助风寒。那么这样子的初起的咳嗽，我们该怎么样来治疗呢？他说必先散风寒，就一定要先散掉这个风寒，然后呢还要稍微的散点火，因为只要是肺进来的几乎都有点火，所以散风寒散火，绝对不能够一开始就使用寒凉的药物来抑制它火，不要让火发出来，并且呢也最怕的就是用酷热来助就是用很热很热的药来助这个邪气，用和解的方式。于是他说可能用甘菊汤啦、小柴胡汤等等，这些就可以。可是呢我们一般人都以为咳嗽就是一个小感冒嘛，小感冒呢那么就不一定要治很多人都有这样子的想法，感冒嘛小事情就不治。于是呢这个辩证奇文这本书里头就讲，然或谓小样不急治，他认为是小病，所以呢不赶快的治，不急治，不积极的快去治呢，结果呢久则肺虚难愈，久了的话肺气因为咳而变虚了，就难治好了。于是他拟出一个治疗的方针，就是补脾胃和补肾。为什么呢？我们认为肝心脾肺肾各所主者是木火土金水，肺是金，那么它的母就是脾胃，它的母就是土生金，所以是脾胃。然后它的子呢是肾，肾是水，那么先呢叫补脾胃以及补肾，用这样子的方式来他说就是补脾胃是母，而且呢跟肾这个是肺的子，那么这样子来治疗，那么于是就用了一个处方，这个处方呢是既利子母又益咳嗽，就能够对于子母也就是脾胃和肾都能够帮助，而且也能够帮助咳嗽，并且他认为新酒皆效，于是用了一个处方，这个处方呢叫做善散汤。那么这个善散汤呢里面用了什么？例如麦冬天冬就是天冬麦冬这两个能够安肺气，用了茯苓甘草来健脾胃就是补母，然后呢再加上玄参来润肾水，就是把这个肾的水呢再给润一润，这样子来治疗，再加上驱散风邪的药物和清凉的黄芩，并且再加上消痰的药物，例如贝母之类的，这样子这个方子呢
就可以把子母皆补，并且呢有益肺痰气，于是呢整个的病就能够早一点治好了。这个是治咳嗽的一个方法，这只是说初期感冒咳嗽，于是呢先散风寒，然后少佐散火，然后不要用凉的方式来治疗的一个方法。除了这以外呢，然后中国古时候的治病的方法非常注重所谓的五行。现代人有的人认为中国古时候的科学所讲的五行木火土金水是迷信，可实际上它不但不是迷信，而且是应用在我们治疗病情的方面呢，却能够做一个很好的公式。例如针灸可以补母，或者是泻子，或者治本经的方式，都是靠着这种所谓的五行的方法来治疗。同样的，用药方呢，也是用五行，像刚才所举的这个例子，补脾胃，然后呢再补肾水，这也是用的五行。然后这两个都治好了以后呢，再来治痰气，治这个咳嗽。那么这样子呢，病情反而比较快能够治好。当然你也可以说，我就用这个药方来治疗，当然可以只用这个药方，但是呢，你假如说要真的了解这个药方开出来的理，也就是处方之理的话呢，你以后对于其他的病情也能够处方得有根有据。好，再来看第二个治疗的方法，它是说风寒已散，就是说这个咳嗽啊，它因为初期多半都是风寒，那假如说风寒呢，我们已经把它给治好了，也就风寒已经散了，可是呢，假如这个病的痰气还没有把它给清掉，仍然咳嗽，那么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呢？因为这个时候假如痰气还没有完毕的话，这个人还会咳嗽，结果一直咳到气逆烦冤，造成他的气往上逆，以至于烦，而且呢就是不舒服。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他有这种症状，就会牵引到腰腹，就是说这个咳会牵引到腰部，牵引到腹部而疼痛。这个是疼痛呢，结果就弯腰也不方便，仰起这个身体也不俯仰不利，以至于这个时候大部分的医生都说这种病人呢应该把他的痰给治了，所以就治痰。可是往往在治痰的时候，越治痰越多，咳嗽呢越厉害，咳得越厉害的时候，痰越厉害，咳嗽越厉害，这个时候我们该怎么办？这个陈士铎先生他就讲，他说这种情况呢是治痰只是治标，但是呢标在肺，本在肾，所以假如说我们不治肾而只去治这个肺的话呢，那么痰就没办法消除，咳嗽就不能够治好。为什么呢？他说肾是痰之本也。好，那么肾是痰的本，因为肾如水，水是痰的，痰湿，这是我们一般的想法，痰就是由肾为痰之本也，所以应该要去主要的治肾。那他其中呢又讲了好多的理由，这都是在讲五行。他说例如我们现在肺有病了，结果呢这个肾呢，肾是肺之子啊，他却去养了什么仇家啦，转来这个来夺取这个肺之精啊等等，又讲了这一堆的这种五行的概念。那这其中的逻辑是非常非常的复杂，非常深入的，我也不跟大家讲这个逻辑了，因为这个五行呢，一定要对五行的理解非常的深入，我们才好谈这个五行的这种以后可能有机会再来谈五行是怎么样一回事。那么这个时候他说假如遇到这种情况，就是刚才讲的这种肺这风寒已经过去了，但是这个痰还多，但是呢我们来治痰却不能够治好，反而咳得更厉害，那么该怎么办呢？应该大补肾水，很快的去大补这个肾之水，然后呢水能够克火，所以呢就可以把心火给克掉，
把心火的有余之火去掉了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呢，火就不来克金，以至于就可以把肺的咳嗽治好了。于是他提出一个处方，这个处方呢，使得津液能够润这个肺。那么这是用一种叫做子母两附汤。子母两附汤呢，里头最重要的就是熟地跟麦冬这两个东西，就称之为子母两附汤，而且这两个药的用量都是相当大的，熟地、麦冬各用2两，表示说用的相当大的量，用这么大的量，然后呢再来加一点其他的，这个叫做子母两附汤加味，加什么呢？例如甘草啦、柴胡、白芍这一类。在这个地方就看到中医的博大精深，他为什么会加柴胡，会加白芍这些东西？因为胸膈闷紧，中医的博大精深就在这个地方。我记得曾经治疗好几位所谓的支气管扩张的病人，支气管扩张常常都是因为咳嗽咳得久了，结果支气管呢就因为咳得过度厉害，以至于扩张，或者说用治喘的一些处方，例如喷剂喷一些个喷药，喷到肺气管呢，来使得肺气管支气管扩张的这样子的药物，喷得久了以后，它的支气管也扩张。假如用了这些药物，或者因为咳嗽咳得久了，喘得久了，以至于支气管扩张，这种人多半在脉象上面可以摸出一种所谓的弦硬之脉。弦脉就代表了寒，代表了紧，再加上硬的话呢，那就是有硬化的意思，就是在支气管或血管等等地方硬化。而最常见到的就是在肺支气管这个地方，也就是上焦跟中焦交接那个地方，会发现到非常弦硬的这种脉。那么这个时候一般来说，我们就应该推断可能有这样子的叫做支气管扩张或者硬化的现象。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使用的药方子就是一个小柴胡汤，来治疗这一种支气管扩张的咳嗽。那么我讲小柴胡汤为什么这样的呢？因为小柴胡它最重地的就是治疗脉弦默默不欲饮食而口苦咽干这样子的现象，那么刚刚好就能够治疗这个病情，再加上一些平喘或者是化痰的药物，那么就能够治疗了这个。所以在这个地方看到这个补肺子的这种所谓的子母两附汤呢，它也是一样，它在治疗这个的时候，它明明晓得它有肝的问题，有这种半表半里的少阳的病情，因此他会用到柴胡芍药来治疗这个胸膈之病。所以这就是中医学在治疗的时候所谓的辨证论治，比辨病论治更来的精微的地方。再来看另外一个陈士铎的验案，他讲久嗽不愈，就是咳嗽咳得很久了还不能好，可是呢也用了刚才所说的补肾滋阴的药方，还是不能好，反而这个人呢却饮食少思，就是不想吃东西，强食不化，就是假如说硬是勉强的去吃食物的话，可是呢他的食物却不能消化，并且还吐痰不已。这个时候因为别的医生可能就会说这是肺他说邪气还有肺的邪气留在胃中，但是呢他并不知道脾胃已经虚寒，所以不能生肺。因此因为脾胃是属土，土呢能生津，所以他说脾胃这个土呢不能够去生肺之津，因此呢是邪留在膈，留在管，就是留在这个横膈跟这个胃管这个地方，以至于咳嗽。那么这个时候呢他就拟了一个方式，就是急补脾胃，急补脾胃。
然后呢，吉补脾胃怎么样去做呢？叫补母止嗽，就是补肺之母脾胃，然后来治咳嗽，这样子呢，很快的就可以治好。而这个处方里头用了一些补脾胃的药物，例如白术、茯苓等等，然后呢，也用了一些治疗肺的，例如麦冬、紫菀、半夏、紫苏。还有呢，甚至于它还有一些补脾肺之气的，像人参。另外呢，它还用了一些个药方子，像是肉桂。这个肉桂可是温暖的药物啊，这个药方子却是非常的温暖脾胃，以至于它只用了2剂到4剂，这个病情就可以痊愈。而且肉桂又有一个主要的作用，就是能够引火归于肾，就是把这个火气通通送到肾去，甚至于它能够补心包跟命门的火，以至于这个病情就可以减轻了。那么再来，我们还看一个咳嗽，常年不治的这种咳嗽，以至于有痰黄而结块，以至于这个黄色的痰呢凝结于喉间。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认为是肺气不清，并且呢要用力咳也咳不出来。可是陈士铎却有辩证的方式里面发现到，这种咳嗽是所谓的老痰、虚痰。既然是老痰是虚痰，就必须大补肺气。好，然后呢，因为是老痰，所以它一定造成肺的虚，所以呢，他就用了一个补肺气的一个方子，补脾气的一个方子，叫做6君子汤加减来治疗。这里头用人参来补肺，可是呢，却用白芥子来化掉痰，把这个痰化出来。有一个处方叫做3子养清汤，里头就用白芥子、苏子和萝卜子这几个子呢，能够干什么呢？就是能够疏痰气，立刻把这个痰气用力吐出来。中医古时候的想法，无痰不作病，就是说只要有痰就一定会作病，会生病，所以呢就用这些东西来化除老痰。而这个老痰呢，一定要用白芥子，白芥子能够去除什么样的痰呢？去除这个邪乐之间的痰，也就是说在非常非常深入的痰，非常深处的痰，所以用这一个处方6君子汤加了白芥子呢，能够把里头的很深的痰把它给吐出去，然后再加上柴胡、白芍等等，跟我刚才所说的那个所谓的用这个用干的方式，或者说用支气管的这个胸膈这地方的肺气的这种舒缓的这种方式来治疗，让这个病情能够很快的处理完毕。所以呢，陈士铎这种辩证的方式，实在讲可以引起我们所有学习中医的人能够做一个很好的参考。今天讲到这里，谢谢。各位观众好，朱医师你好。我在想我们知道那个美国好像有一个10年期的荷尔蒙疗法的计划，更年期障碍的吧？对对，治疗更年期障碍，好像是用一些 hormone 来处理这个更年期障碍的妇女，她不要得这种所谓的更年期的一种病症。对，是不是这个意思？对对对，对。可我听说那个计划好像只做了6年，然后最近停掉了。对，做到现在已经差不多6年，然后突然的从中间就停下来了。对对。为什么原因呢？就是说发现到一件事情，就是处理了这些个 hormone 以后，这个妇女她就好像本来妇女假如说得了就是更年期的时候，就好像有这种泛潮红啦，对，或者是这个发汗啦，盗汗或者是自汗，或者是还有一些很不舒服的症状，对，甚至于还有什么骨质疏松啦等等各种状况出现，所以呢，这个他们大概是为了救人吧，
就用了一些这样子的一个方法，认为人只要是更年期了，那一定是荷尔蒙哪些荷尔蒙缺少了，所以用一些荷尔蒙来处理。好像说这样子可以保持外表比较不容易因为更年期然后马上就衰老了。不但如此，而且也让他就是没有刚才讲的那种潮热等等比较舒服啦。对，是的。可是这个计划是不是好像有一些问题呢？说起问题来，可能是说，好像有一些人因为用了这些药以后，产生了什么肿瘤啦，或者是产生了一些个不太好的一些个后果。所以就中间突然的停止了。对，那我不知道，就是说在中医在这一方面，对于更年期这方面，它的治疗方法或是这方面，其实讲它可以分好几个方向来看。对，一种是防止老化，一种是真的也是使用荷尔蒙的疗法，因为有一些中药，有一些中药也有荷尔蒙的这种作用。还有呢，也可以使用另外一套方法，就是说让这个更年期障碍的状况呢减到最少。这都是方法。好，例如防止老化，例如古时候有一个方子叫什么？叫做还少丹呐，还有一个什么叫这个打老儿丸呐之类的，就是防止老化。例如荷尔蒙方面呢，例如古时候有一些什么合车丸呐、大燥丸呐等等，这是基本是使用的叫做紫河车这一类的东西。紫河车就是人的胎盘之类啊，这种东西呢也是当然我们讲的用人的胎盘好还不好，这个我另当别论。就是说用紫河车，它里面就含着荷尔蒙，也就可以做所谓的荷尔蒙疗法。另外呢就是减轻症状，例如人呢，假如说他的气血太和，就气血一旦很平和的时候呢，这个人也就基本上就不容易犯潮热啦、心情紧张、烦恼啦，或者是什么这一类的问题。还有一种呢，就是说有的人他认为他心理上有一点障碍，觉得好像我现在你看在这个妇女啊，她就在差不多40几岁、50岁左右，那个时候已经开始停经了，她就觉得她不是女人了，于是心里面就产生一种歇斯底里的样子的状况。那我们中药也有，古时候也有治疗这一类的，像是治疗脏躁脏就是五脏的脏，躁就是这个烦躁的躁，就五脏都躁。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也有治疗这种脏躁的这样子的一种处方。所以说起来，中医治疗这种东西是非常多彩多姿、非常丰富的，各种方法都可以用来治疗。那等于它还是一些药物啊，或者是一些草药之类。那精神上呢？精神上也是，例如说像甘麦大枣汤等等治疗脏躁的这种药物，它也可以治。还有像是百合之类的，它是能够使得人这个精神上面能够平稳下来。当然，我们自己的心情的改变那是更好咯。对，所以它应该中医说起来，它是属于比较自然的，自然的而且温和的，自然温和。所以说跟他那个西医他所研究的那种荷尔蒙那种，就是说是不太一样的。这样子。所以说在人体上面，以中医来说，这个在人体上已经使用这么久了，我们应该是比较不会有那些什么不好的副作用啊、影响之类。对，所以对人体也比较好。对，好，那今天也很谢谢胡医师跟我们讲这些。